好好的说说。是谁我不说，眼神已经看过去了。那不就是我？除了我还能有谁？我觉得我被吓咒不成？我肯定被吓咒了。我天天4点钟就开始咳，这是为什么呀？这是为什么？为什么到4点钟就开始咳了？已经这样很久了，1天2天是巧合。不会有人是想你吧？因为想也会咳嗽的。你放屁！我这就是嗓子眼儿。是不是谁我肯定是被人吓咒了，就开始想你。那一定是我了。那我以后不想你。对，我就是咳。我跟你们说，我在外面可难受了。我在外面，在别人饭店买东西的时候，我都不敢咳，我生怕我一咳，别人就觉得我这个人好像得了什么东西。我每次我都忍着，然后我还得出去咳了我再进去。公共场合我也不敢咳。我昨天吃了泥的，没用，他就是到4点才咳。他大白天他也不咳，他就是4点钟之后就开始咳。然后我发现我直播的时候咳，是因为我说话太多了。我说话多的话会咳的那个一点，就是武汉太干了最近。我没抽了，你能不能不要每一次都在那说？我承认。我这2天都没抽了。我给他作证，这2天他确实没怎么那个过了。你看着我在抽了？很少，真的已经不多了。真没抽了，我跟你们说，真的，因为我这2天咳，我在想是不是因为我那个啥了，然后我就没有抽了。我的头好像有点痛。我现在没有抽，你们就说我那个。他真的没有那个了，你们不要说他了。宝宝，我抱着你，宝宝，我真的向大家证明，他最近真的没有那个，他就是发现自己开始咳嗽，他就很少。然后妞妞还管着我在。没怎么那个了，对，我每天看到他有这样的打算，我还要他都不让我那个制止他。真没抽了。真的没抽了，我发誓，我拿我的感情发誓。没有啊，但是我这2天都没抽了，这2天是真没抽。对，他这2天是真的少了很多，因为我昨天开始跟他讲，我说你以后再那个，他说不许我抽了，以后再那个我就。那太有可能了。我也没怎么抽过那个呀，我是这个哪来的2手烟呢？这个你不能说那个字儿啊，这个没有2手啊。哦，那也是，他已经不抽那个了，他最近都在抽带电的。对呀，带电的应该没有吧？而且带电的我也抽的很少啊。我被人下蛊了。不行，我去给你煮点那个梨吃算了。昨天我吃了梨的，没啥用。我估计我就是被下蛊了。怎么办？胃食道不是，应该就是被谁下蛊了。怎么办呢？被。我什么时候对你下蛊了？你好好说清楚啊！你这样把我脸弄得好大。你好好说清楚，我什么时候对你下蛊了？我会对你下蛊。我又没指你，你这样让开不就好了？你就是你这样让开。那好，我让开。被某些人下蛊了。不要，不是这个样子的。喝多了，你喝多了还能打字啊？不行了，别喝了吧，你天喝。你们天喝的我俩都羡慕了。哎，我也想跑出去大干一场。你只能跟我喝了，宝宝。什么时候能出去玩？